成功了，天豪，中国最强男团走上第一步，刘也，你们给了我一条路，让我看到了希望，张延奇，我们的时代开始了，翟孝文，我希望大家以后可以跟我一起笑下去，杨晨，感谢嘲讽过我的是你们，让我变得更强壮，夏之光，你们给予的支持我一定不会辜负，严许佳，我们的旅程才刚刚开始，何洛洛，能为我点的赞是值得的，第一名周震南，我周震南来这就是为了第一名。 11 10 9 8 7 6 5 4 3 2 1 集结完毕。觉得挺骄傲的吧，新的朋友啊，加微信啊，我都背出去都是 RS 都是的，就是从个人变成集体的感受。现在我听到321都会觉得马上要开始自我介绍，我们是 R1SE， 我们是 R1SE， 我觉得 RS 给到我们其实更多的是一种力量和一种信任。晚上好，我们是 R1SE。这个称号呢，让我们感觉是我们像一家人一样，慢慢的开始去了解对方了。组委会决定，12，我鞋掉了。一起入团中，一起出去玩，一起在舞台上拿奖，太熟了，熟透了已经。就是像生活的一个常态一样，所有东西都可能是开放性的。对啦。慢慢的发现它变成了你生活的一部分，慢慢的成为了你的习惯，我们越来越亲近。 We are RISE R1SE。 可以沾一个闪电的标志，像是一个一些。哇塞，这简直就是为我们团而生的，画一个闪电的 logo， 你就属于我们 RISE 了。R1SE RISE， 我在这留点线索给大家，这里有个闪电，加一个书状，我写个 R 好吧，后面的他们写，那我把 Y 写上吧，那我给他写上 S， 为 RISE 的兄弟们搭建的一棵荆棘树。 RISE 100年快乐。 RISE 之所以能够彼此了解，就是因为我们在当下一起经历的所有的事情都是需要一起去面对的。啊，120啊，赶紧打电话。从发生问题到解决问题，我们所有人都想的都是我们一起去面对它，一起去解决它。加油，不担心啊。当我来到这个团队以后，我体验了一把当弟弟的感觉，很温暖。怎么样啊，野哥，休息一下吧，休息。那我们要不下山一起找你吧？下来见吧。好好休息，野哥，注意身体啊。我上面走不了，好恐高。我觉得男生吧，更多是拍一拍你的肩膀，就是大家彼此都在的这种感觉。走，我陪你，走嘛，往前走，别怕呀。相逢相伴长相依 R1SE USA。 We are RISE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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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帅你好呀，感谢你们的支持， RISE 不只是我们是一个人，也包括有你。小生命他们独有的方式去完成我们共同想要去达成的那个梦想，所以这两年真的还是谢谢小生命。我觉得真的是有了12，我觉得 RISE 才能够成为现在这样的 RISE。
两年大家一起经历了很多，面对了很多，希望我们在未来还能有机会与十二门相聚。再次感谢一下他们，虽然说我们毕业了，但是我们在舞台上见面，我觉得还能成为 rap。 你们喜欢那个破江海吗？我觉得 rap 也是因为有十二才变得完整。如果时间重来一次，你会和我们一起喊出这个名字吗？